花莲去年的测速王是由位于台九线北上车道丰田段的测照杆拿下，整年度取缔3437件，未料今年才刚过一半，罚单就比去年多出了3000多件，光是一到七月已经高达了6396件，宝座呢是提前的坐稳。警方推估呢，除了受到今年初苏花改通车的影响，自驾客涌入也大有关系，呼吁驾驶们应该要减速慢行，避免违规。花莲县警察局统计108年全年度举发交通违规件数最多的违规地点，位在台九线北上车道227公里处的丰田段的侧照杆，件数有3437件。今年因为苏花改通车，公里数重整后，速限为50公里。警方公布数据，台九线21公里570公尺公里处的侧照杆，今年光是一到七月的取缔就高达了6396件，足足比去年多出了2959件。啊，会不会觉得那个50会不会太低啊？你想呢？有点低哦。啊，如果外地客是不是常常会在这边会被拍到啊？不要说外地客，本地就很多人在被盯梢，缴了一些钱，上了一些课啊。哦，很多人在这边缴过学费就是了。花莲县警察局交通队表示，主要是受到苏花改通车公里数重新调整，今年一到七月的取缔件数与去年一整年度相比，确实多出了一倍的件数。苏花改通车之后，大量旅客到花莲游玩，才会导致违规件数增加。这个地区的这一个测速照相啊，是从我们这个台九线227K 啊往北移至到21K 啊，那主要在从今年一到六月6000多件的一个取缔件数当中，跟去年同一整年的比较，几乎是这个接近一倍的这样的一个取缔件数。那主要是因为特别从今年1月6号开始苏花改通车之后，大量的旅客涌到我们花莲县来观光旅游。那另外也因为今年新冠病毒的关系，疫情那各地都有疫情发生，特别是我们花东地区是零确诊的县市，所以各地的观光客都完全的都来到我们花东来旅游，所以特别造成说今年一到六上半年取缔件数增加特别是使用在台九线的部分，或许这样的不可能是造成这个原因。花莲县警察局表示，超速是非常危险的驾驶行为，呼吁驾驶有所警惕，行进间应该遵守速限规定，如果是遇到路况不熟，便要更小心驾驶，避免超速违规。记者林杰受风箱采访报道。